檐下的家，你今天还好吗？无论有多少变化，请记得走回家。昨天对我说的话，今天还记得吗？那些句句关心话，都是对你的牵挂。遇见你，喜欢你，只想和你在一起。想见你，很想你，猜不透你的心意，我不想放弃。一个屋檐下说出真心话。眼神诉说牵挂，在我心里悄悄说我最爱家，这是我最想说的内心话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别再流浪，眼泪流下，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两人一起在那屋檐下。冠华，我一直感觉你袂歹，才替你甲文年伫外口买厝，都是为着互你好好拼事业。即摆是安怎？无甲张家人囥伫眼内是无？阿姐，我唔敢啦，我就做干那迄个尔，而且是迄个查某来诱拐我，我已经甲伊断清去啊。而且文年嘛接受我的回失礼啊。若毋是看伫文年的面子，今日我来。都毋是叫你去兴华上班这么简单啊！阿姐，多谢你啊！我知影你一定会给我改过的机会，也毋过我敢会用无啥物好参详的。既然你要改过，就来兴华好好做代志。我即马给你这个机会，你以后甲我好好对待文玲。阿姐，我保证袂外改啊！好啊，紧去甲你这个手续办办的。后礼拜来兴华报道，你的工课我会替你安排好。是阿姐。还有，去美国进前，我想要甲大家自产，你这个乖乖带文玲，还有医生来参加。一定，我一定准时到。爸，回来。暗顿敢食？食过啊。你要出去是无？对啊，因为去东湖遐读书啊，我想讲带阿嬷去餐厅食饭，食饱顺续才有力。好。爸，安怎？敢若有心事？等你阿妈带才做回讲。哦，对了，今日李经理向我辞职，敢是因为今仔日文琪去工厂，甲伊起冲突？也毋过我原本留意啊，公司即马需要卡手，袂当凊彩回走。有莲啊，行，咱来去啊。妈，你当时转来啊，做伙来食饭啊？等下啦，我有一件重要的代志要讲，互你甲幼莲知影。这个讲法怎么是安尼哦？文玲是一个真正贤惠、真正乖巧的查某囡仔呢。这个某因好啊，真少去外口学白来，当作啥啊？咱张家拢无大人啊心，我来找伊算账。阿嬷，较冷静嘞。是要怎冷静啦？妈，你想要？我本来嘛无想要对安尼准拄煞，也毋过咱也是爱考虑到文玲的心情啊。文玲一向真依赖冠华，伊嘛真用心吼，伫顾迄个家，而且因阁一个遗选呢。所以我想咧，咱也是照文玲的想法来处理这件代志，安尼较好啦。阿嬷，
妈，我嘛赞成爸的做法，因为若真是甲冠华拆破面，安尼伤心的一定是文玲。文玲就是安尼啦，心肝伤过软子。冠华哈，只要讲两句好话，伊就原谅伊啊。妈，冠华做银行业务吼，应酬多，嘛较会甲人安尼高高甜，所以我咧想吼，我要叫伊来兴华上班，安尼有我、幼莲甲文琪啊，大家甲伊顾咧，伊就毋敢搞怪啊。这嘛是一个办法啦。啊，我吼嘛有甲冠华警告，这是唯一的机会。以后伊若是表现了好，就算是互伊将功赎罪。若是知影悔改吼，阁算有救啦。我真正是吼替文玲吼感觉无值啊。今仔日若毋是为着文玲这个面子吼，我哪有可能放伊煞？我绝对要互伊知影，欺负咱张家的人无遐尼好食困啦。要毋过爸，若真是要互冠华来兴华，你想要互伊做啥工课？我有答应李经理要替伊找助手，替伊负责甲文琪联络。安尼就互冠华这生产部的副经理，你认为呢？生产部一般是伫工厂甲公司，环境是较单纯，安尼安排袂歹。要毋过你互伊甲文琪做代志，我烦恼文琪无愿意。我若讲冠华是家己人，门关起来要安怎骂拢无要紧，安尼就上袂当互文琪甲李经理袂阁起冲突。对啦对啦，叫文琪吼甲冠华顾咧，看会敢会较乖咧。哦对啦，冠华伫外口学白来的代志，你是安怎发现的啊？这吼，拢加在有明风啦。啊？周明峰？是明峰先发现冠华有问题，这几工吼，嘛拢是伊伫咧陪文玲，就连这落要叫冠华去兴华上班的代志，嘛是伊建议的。明峰做代志较有站站，伊事事项项吼，拢有替文玲设想。伊为啥常常对文玲遐好啊？咱这个家除了我以外，就干那文玲会当接受伊尔，所以明峰甲伊的感情真好。明峰嘛甲我讲，就算阮两个无迄个缘分会当做翁仔某，伊嘛会替文玲甲这个代志处理好势，伊才会当安心离开。啊对啦，关怀代志吼，先莫互文琪知影，安尼无伊的个性吼，做这会甲代志舞甲袂收煞，安尼对文玲无好。我是按算等拜到自产的时阵，才正式向大家宣布，咱尽量互这个代志安尼平平顺顺过去就好啊，哦。唉，好啦，你安怎决定拢总好啦。上界重要的吼，袂当互文玲受到委屈，知影无？希望冠华莫辜负咱的苦心。来，紧入去，甲妈妈讲你回来啊！妈妈，我回来啊！啊，回来啊！我有买2桶冰淇淋，一桶是伊选爱食的巧克力口味，一桶是你爱食的气泡口味。啊？我介意的是蔓越莓。安尼，我即马摕去换啊！唔免啦，气泡的我嘛会当接受。医生，咱先把冰淇淋摕去冰箱冰，食饱才做伙食。好啊，爸爸来接我就好诶，唔免甲妈妈开公车，还有冰淇淋会用个食。我以后拢要爸爸来接我回来。医生啊，爸爸要有闲哦，就去接你。咱即马听妈妈的话，甲冰淇淋摕去冰，然後洗手準備食飯，好無？好，來行。爸爸開冰箱，來，咱去甲手洗洗，準備食飯啊！啊，好，緊去。
创啥啦？我伫咧看我弟，你莫安尼啦。水宝，其实你免遐忝，逐工安尼煮饭，咱有时阵哦，莫去外口食，对吧？你上好是有闲。我一定有闲。只要你甲姨孙欢喜哦，莫讲食好料的，爱我创啥物哦，我拢愿意啊。好啦，迄落灶骹有汤，你替我捧出来。啊，准备，我的水某，安尼伊慢，我洗碗。啊，唔对，以后碗哦，拢我来洗啊。嘿嘿。来，这是你的拿铁，大刀伊。嘉华，阿嬷来啊啦！阿嬷，嘿，你今日无物件要互文记哦？无啊，我今日来找你，我是来啉咖啡的。啉咖啡，要啉啥？凊彩啊，你泡阿嬷拢啉啦。甜的好无？甜好，真好啦。哎哟，伊啊做遮悬，骹底吼，我会吐咧。哎咻！哟，阿嬷，我面顶有物件哦，无你若一直安尼甲我看。无啦，你面顶哪有物件？阿嬷是咧看你哪会，甲文杰两个人吼，哪会安尼愈来愈像啊？啊，这就叫做阿母面啦。对，你的迄个八年吼，摕阿嬷看哈，阿嬷摕来互算啊，先看一个，小合一下，看倒一天结婚哈。阿嬷，我老要30呢，即马讲结婚，伤早啦。你早文琪无早呢？哎呀，叫烦啦！你嘛替文琪小想一下，伊今年已经34啊呢。啊，恁两个若无赶一下进度，是要等到当时才会当生囝啊？像迄个慧敏甲友莲吼，两个就是伤过拖啊啦。即摆人慧敏要选去啊吼，搁要等到伊选去了，因才要结婚啦。那我本来吼拢是安尼安排，甲好势啊好势呢。友莲甲慧敏第一对结婚，刷落来吼，你甲文琪啊，第三对吼就是友月。哎呀，啊，即摆互伊安尼补一个，我会重新过来啊啦。所以我即摆吼，甲所有的希望吼，拢放在恁的身上。歹势哦，啊，无知啦。啊，你唔通甲我讲，恁两个嘛有问题哦？无啦，哪有啥物问题？只是阿嬷，我伫想结婚这样重要的代志，真是唔免着急。阿嬷知影你面皮较薄啦，阿嬷来，你唔免烦恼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我打电话互文琪，叫文琪来遮，哈，啊，恁两个当面讲。决定看倒一天要结婚，哈！阿嬷，啊，唔通，这个代志哦，真是无着急。唔是啦，啊你，Mavis 咖啡你好，冰滴咖啡是一杯，有一杯马上，摕倒位？好，10分钟以内到。好，拜拜。你一杯啊送哦？阿嬷，我即马要去送咖啡，麻烦你替我固定一下。不过带我转来进前，莫卡互文琪，拜托。我答应你。我出去哦。
这个交换伊这尔故意吼，我看求婚嘛有影无半撇啦，你是要安怎哈？对吼，阮头前囡仔真有力啦，出头足多，就有力啦。请你们。哎，有闲无？哦，有代志先。你敢知影？李经理向爸辞职啊？伊阁真是气哦，啊无严重到爱辞职啊？爸是有挽留伊啦，也毋过我听爸讲，李经理讲你真无替伊留面子。拜托咧，是家己身体背后麻烦呢，应该去大人是我。要走就走啊，切，因有相看。你看，阁生气啊！我只是感觉莫名其妙，工课本来就应该就事论事，怪无采时间顾虑款人的心情。咱新华毕竟是家族企业，有真侪员工拢做真久啊，一定要顾虑因的心情。像以前秀娟阿姨就真注重这点，所以员工拢真愿意听伊的话。OK， 我改。只要会当互新闻党顺利就绪，我会调整我家己。对啦，爸嘛讲，伊会伫新宣部安排一个人甲你联络，甲工厂有关系代志，就对这个人就好啊，唔免阁对李经理啊。啥？爸会甲你讲啊。无错啦，飞地上来拢比李经理较好。你先无用。哦。喂？啥物？阿嬷阁走去你遐？哎呀，伊到底要创啥？好，你等我随过。啊！较悬嘞！哎，对，较远，哎，对，哎呦，迄点要调，唔通去上路啦。嘿，安尼呀，嘿好，使。哎呦，你看啦，即摆少年老外幸福，求婚啊水当当啦，有求有爱心，啊，阁有花呢。啊，以前哦，像恁阿公迄个时代哦，我敢若看到一张相片就介意啊，哪有啥求婚啦？求啥婚啦？求婚？阿嬷，你讲足侪摆呢？我讲无。有。我头一摆讲啊，我哪有讲足侪摆的？你若讲伫咧，我要叫伊安尼死甲求婚，搁一个。阿嬷，我甲你讲，啥呀？文琪最近真无闲，我嘛真无闲，阮真是无时间讨论结婚的代志。无要紧啦，恁无时间，阿嬷有时间啦。阿嬷，无我今日先送你转去，我才甲文琪讨论结婚的代志。因为你雄雄叫我家求婚，文琪一定会足生气。哎，不会啦，阿嬷提起啊，做你放心啊。对啊，交番哥，阮家遮布置甲遮浪漫，到时阵阮大姐看到，绝对会感动甲。唔是啦，阿嬷，有你，代志真是唔是你想的安尼。你知影文琪甲我熟识才无偌久，而且文琪做代志为伊家己的心情，为伊家己的计划。文琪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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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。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我们一起在浓烟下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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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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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！啊，嫁好伊，嫁好伊，
创啥啦？拄只阿嬷教你，紧甲伊讲啊！对啊，拄只阿嬷毋是互你迄啊？较紧啦！嫁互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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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但问题，嫁互我啦！嫁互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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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嫁互伊。哎呦，阿嬷！哎呦，阿嬷吼会经大间的饭店吼，我会订超侪桌，你放心我啦哈。真系无想要结婚啦。哈？你，我姐，你无要结婚咯？哦，文琪啊，你即摆已经30几岁啊呢哈？你无要结婚，啊你即摆是老小姐，毋是小姑娘咧，你肯会袂起价啦？阿嬷，即摆鲜花足无用的呢，我还是要先拼事业，以后再想遮，好无？哎呦，啊是要无用到当时啦？就是讲啊，大姊，咱兜迄间公司袂倒啦，你点点，或者阁有阿兄啊。文琪啊，阿嬷知影你的事业心足重的，也毋过这查某囡仔，就算讲，伊的事业做搁较大，搁较大，嘛是需要一个家庭啊。你想看觅啦，若去上班了后，转去厝内足忝的，无一个体贴翁婿安慰你啊，啊，搁有足古锥囡仔在身躯边甲你晒奶，迄足幸福的呢。搁再讲啦。阿嬷即马吼身体阁足勇的，你若赶紧生几个囡仔孙，阿嬷可会用家己照顾。假使，假使就是讲，你阁毋嫁，爱过足侪年才要嫁，迄个时阵若生孙，阿嬷毋着爱保庇我的身躯啊，阁足好的。假使身体歹，阁会坐轮椅，手阁无力，我是要甲你抱孙啦。我是要哪甲你告孙？安尼阿嬷生活感觉对你足歹势，你敢袂感觉阿嬷足可怜呢？足可怜的，足可怜的啦！哦，阿嬷，是的啦，我即马真是无在想结婚的代志。我不管啦！你若甲我回死咧，你就用结婚甲我回死咧啊！而且你利用中昼食饭的时间，你去公所转因啦，手指挂咧，开一段时间啊，尔慢慢甲公司请假啊。嘿啊嘿啊！哎呦，好啦，我就老实甲恁讲，我甲交换只是朋友，阮根本无伫交往。啥物无咧交往？啊，恁两个拢困到阵啊，阁无交往？阮无困到阵。就顶个家庭聚餐，我惊大家拢有带人回去，干那我一个人，会咧念袂煞，我就请交换斗3工，因我男朋友啦。哈？大姊，你阁嫁着无成啊？你莫因为家己无想要嫁，就喜爱演即出。拜托诶，交换哥看你的眼神拢是爱呢，哪有可能是假？你嘛讲话啊！还是你甲阿嬷串通好诶？哪有可能？我哪有可能遮尔好打？我看你根本就是跳工诶！你是要我歹受帅性，好歹看性？我毋是就毋是，你回我什么意思？你真超会！唔系我嘅啦，不是啦，你你管人家什么地带呀？你回我是不是啊？哎呀！真正是无你主脑。无代志，无代志。文琪啊，你莫怪交还啦。今日这社会代志吼，拢是阿嬷的主意，你莫怪伊啦。啊你
你若要怪，你就怪阿嬷就好啊啦，你莫甲交还冤家啦，好无？阿嬷，我真是毋知要怎甲你解释啊！我公司还有足侪代志还无用呢。你先甲尤里转去好无？丢你！啥物转去？哦好，阿嬷，咱先来等吼。加油！人咧想遐，搁咧加油。头家，我需要一杯 espresso double 的，多谢。我嘛需要。尤里啦，咱是毋是甲文琪吼逼得伤暗啊？所以伊才毋接受交换纠纷，佮甲人讲因两个交往是假的。阿嬷，大姊拄则讲迄是假的，是毋是其实是真的啊？什么真的假的啦？你先讲小条拢无？你家己毋是讲迄个交换看到文琪的时阵，迄两蕊目睭哦，拢总是绝对是安尼。我知影啦，就大姊背骨，咱愈逼伊愈反抗。好啦，我搁逼恁啦，若逼恁吼，恁这大细汉拢甲我反抗啊！我若搁逼恁咯，我加个人怨你啦。哎哟，阿嬷，你莫艰苦啦！你看大姊甲交番哥遮尔下，咱搁互因一点仔时间斗阵，因早晚有问题是交番哥哦，伊足久拢无甲文琪联络啊。喂，嘉诚哦，咱要聚餐的所在你找到未？未哦，安尼吼，我有一个所在去参考看卖啦。即摆留伫交换的咖啡厅办家庭聚餐，大家拢爱参加。阿妹啊，迄场又搁啥卖水？哎哟！阿姐讲要聚餐，你哪会拢无去啊？我伫咧想要替你找啥物理由啊？进前厝内的聚餐我拢无去，心内感觉袂得过，所以即摆我陪你甲姨孙做伙转去啦。真实了？当然是真实的啊！我已经辞职啦，而且后礼拜才要去新华报道，即几天有时间，当然是留互恁啦。明仔载我去甲车洗甲清清气气，带恁转去。迄落阿姨顶解送你的衫伫倒位啊？伫衫桌啊？既然拢买啊，就摕出来穿啊！你敢知影？你迄件足水的呢，迄个头鬃哦，嘛去洗倒一下。迄个美容仪伫倒位？我带你去。免啦，已经足贵的。足贵的又敢安怎？啊，毋是定定去啊，我付钱啦。我互阮某打扮甲水当当，安尼我才有面子啊，对无？会笑啊？我哪有？你创啥？文玲啊，最近哦，我常常想起咱拄交往的时阵，你来我做线工的所在等我下班，结果卡去拽着，我就爱你去病院，你敢阁会记？我当然会记啊，迄届佫差一点仔害你互开除。开除就开除啊，无啥物代志比阮某佫较重要。文玲，是的啦，这几年吼，我放你唔管，你佮有医生这个家哦，对我来讲上重要，我一定好好爱你。这个聚餐，我会互大家拢知影，你陈文玲是天底下上幸福的查某人。
是啦，你是单路还是找使用人？爱对你温柔对你善的，怪替你变扫厝嘞。你甲我等呢，是你叫我甲保安都讲出来的呢。结果呢，听到你就敢若气你共款，互人唔敢挖见。你敢知影该做伙压力足大的？压力足大是因为你心内有鬼，还阁我拜托你，莫伫遐我去体会你心内感受。一工敢唔爱我啉迄什么水爱？拜托还阁有送早顿互我，送我转去，你一直缀条条会甲人行走，你知影无？你看，佮开始保护家己啊！你就是安尼惊受伤，唔敢接受别人的爱，唔敢拍开家己的心去接受别人的好，佮甲别人的好意当作恶意。好啊，既然你这么气嫌我，安尼咱较早切好啊！好，切就切啊！好，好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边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我在流浪，眼泪流下。好啊，既然你这么气嫌我，安尼咱较早切好啊！好，切就切啊！好，好。我目睭真是足大，停，免到车就好。娘话，我甲你讲，到时阵做菜就安尼，我着唔信这届也无法度分手。我唔知影，演员家这么忝，我拢受伤。要毋过，你拄则有讲一句，讲我就是惊受伤，唔敢爱，什么意思？敢有无啦？应该是无说你演了受过头啊。对啦，你拄则嘛有讲，我一直在调调，敢是真的？毋是，你嘛知影冤家嘛，难免会小鬼激动，你莫想伤济，非得到时阵找到机会，就要随冤家。随冤家。要毋过。咱敢真是无机会演迄种好来好去的分手戏。拜托诶，历史状况你嘛看到啊。若是咱演好来好去，最后就是阿嬷会逼咱搁演一场好好戏。嘛对。所以咧，咱一定要演甲敢若真诶，演甲足厉害，演甲阿嬷感觉咱两个这世人绝对无机会搁好好。安尼看起来，这应该是咱最后一届用男女朋友的身份开讲啊。安怎？敢有啥物金玉良言要送互你的前男朋友的？唔莫闹啊！你袂记得咱本来就是伫演戏，而且唔爱去麻烦你伤久啊。麻烦到拢怪事啦。时间差不多，我先来走。分手快乐！分手快乐！阿妈，玉莲啊，哈，你哪无去接慧敏啊？哦，我甲慧敏拢感觉伊也是莫参加好啊，较免因爸搁误会。恁呢真奇怪呢，选举换选举，结婚换结婚，这无共款啊，哪会甲甲做伙啦？要处罚咱叫在楼顶创啥啦？是生卵哦？你毋是叫我靠日子？又讲要倒来无？伊就讲伊有代志啊。哼，这查某囡仔搬出去敢若胖去。妈，伊要来自然会来，免讲啦。拢嘛你啦，伊喊你转来一转呢，结果转来后你气甲拢歪转来啊。好啊啦，阿妈，有我甲银河工课拢真无用，后盖我较早通知。你嘛共款啦，你哦，非得吼，我也平白甲恁讲啊啦，我即摆甲希望吼寄伫文琪甲交换身上，安尼较实在啦。食饭啊，搁徛咧这创啥啦？敢插头徛伫遐，爱人叫才会晓行，无叫拢袂晓行。
妈，食看未？啊，好好好。阿嬷沙拉。啊好，多谢多谢。爸，你嘛吃一寡。有你啦！啊，你对拄食到即马手脚听一直录，你手卡着好本领无啦？啊？有啦，因讲因在录的。重点是几乎要载因来哦。来，林哥吃，等你菜过来啊。好，多谢。那月梅。阿嬷今仔日是毋是阁有啥物计划？无，今日保证无啥物作战计划。你确定？真是。阿哥阿祖，哎呦，姨孙，就乖的。来，阿祖看一个哦，哎呦，阿嬷，你是拄食饱哟哈，个腹肚安尼圆圆呀，啊，来坐哈。哇塞，三姐，你今日食唔到药啊？甲平常时无共款哦。妈妈今日是公主。哦，那呢你是啥物？小公主。对。我来甲文玲讲哦，平常时哦爱对家己较好诶。今日透早，我就送伊去美容院洗头，好好打扮一下，装甲水当当。冠华，袂歹嘛，总算知影听某啊。大姐，某带你来，当然是用来听，对无？知影就好，即马开窍也无算上啊。文玲，你嘛坐啦，先啉饮料。对啊，你两个坐，我去倒三工。阿姊，我嘛来倒三工。唔免，你今仔日就坐，你食好了就好。来，坐。多谢。来，坐。三姐，你哦，就莫去搅了人啊啦。来，我为大家服务者哈。阿嬷，食胖。唔免啦，我要食我家己摕啦。哦。你哦，甲阮文玲过好就好啦。哦，水某食胖啊！多谢。我来了。哦。你替我送7份甲胡椒。不然，咱等下过去了，这盘沙拉就要吃倒啊！佮送这么济料，真无彩呢。原价还原价，沙拉还沙拉，应该要求的也是要求。真专业。安尼，咱等下演戏的时阵，买这么专业无？等下我去甲沙拉吃倒了，我就起性地。你火一定要较大，上好是去较长大迄种，无咱两个圆袂起来。我从来无看过有人分手分甲像你这么用心，这么活的。哎，等下较认真哦。若是佮无法度分手，我真是要起笑。是，认真分手，认真分手。胡椒送。哎呦，就歹呀！你赢，互你第一名，互你第一名。文玲啊，你安尼吼，住咧厝内，搁爱顾恁大家，搁爱顾恁翁，搁爱顾查某囝，厝内的工课嘛拢你咧做呢，你敢袂想无闲啊？哈？你会知呢？你甲文琪搁有友月吼，恁这查某囡仔，拢是阿嬷的心肝宝贝查某孙。恁任何人若受到委屈吼，阿嬷心肝会疼，你知影无？阿嬷，我知啦。冠华，一个做阿嬷的心情，你应该会当了解啦吼。阿嬷哈，我知啦。姊夫，我之前看过一篇报道，伊讲全世界上辛苦的头路，唔是啥物董事长，嘛唔是总经理，理由是啥物？专职的家庭主妇。甚至 respect。我知影阮某吼是上辛苦的，对无？我先去便所，就搞诶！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。喜欢你，想和你在一起。我先去便所，就搞诶！这沙拉看起来就好食，来，水某来，加食过，这会食，这会食。
哎，做一下，做一下。继续。你煮的？对。这咖喱一看就知影，一定真好食。哎，这咖喱配这胖哦，有够嗨呀！来，吃咖喱，来。你今仔日哪会遮主动？大姐啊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哎，这，免客气，做伙食，紧做伙食，来。怡轩啊，放假有爸爸陪你，是不是足欢喜的？冠华，以后莫亲像今日共款，爱常常拨工为文玲怡轩，工课重要，嘛袂当袂记你家庭。阿姐，你放心啦，我知影。交关，我爱甲你讲几句，这家里内底卖送这。各位，趁今日大家拢伫，有一件代志想要甲大家宣布。等者，爸，敢讲你要搁娶？当然唔是，你莫有朋友。有人，你来讲。好。冠华对后礼拜开始就会加入咱兴华，做新三部的副经理。哇，真的是假的啊？几乎你要来阮兜上班哦。冠华，你即摆责任足大的，新三部李经理，搁过2-3年都要退休啊！你要趁这段时间好好加油，未来若是表现了好，都要把这个工课接落来。阿姐，你放心啦，我会拍拼，我袂辜负你甲阿嬷的期待。冠华，阿嬷希望你来兴华，你得要认真做，莫亲像以前安尼黑白来结放放啊！你甲友人吼，甲文琪共款较拍拼咧，互文人吼过幸福的日子，知影无？阿嬷，我知啦。冠华，来恭喜你！希望咱以后合作顺利啊！多谢大哥。大家做伙啉，做伙啉。喂，阿姐，为什么冠华要来兴华的代志，无人先甲我讲啊？哦，这是我这2天才决定的啦。伫问过文玲甲冠华意见了后，想讲趁今日大家拢伫的，就正式向大家宣布。这嘛伤突然啊！九然，你是不是本来就知影？所以你刚才会讲，有人会来代替李经理甲公司联络。公司即马需要增加骹手，冠华阁是家己人，伊若是会当来斗相共，嘛算是好代志。文琪，你嘛知影，文玲吼想要爱就是安稳的生活。冠华在银行做业务，工课甲应酬拢济。若是来兴华，伊就有较侪时间会当陪厝内人啊。对啦，咱以后吼，大家拢是一家伙啊。若有啥物代志吼，大家互相参详，哈。我感觉。卡苏冠华的工课环境会当较单纯，唔免定定应酬，就有较侪时间会当陪我甲怡轩，安尼敢毋是足好？我今仔日才发现，这件代志只有我一个人唔知影，就好亲像因巧工伫阮妈一个什么秘密共款。真正有一摆文玲来阮店内，我看到伊偷偷在流目屎。你甲叶冠华是毋是有啥物代志？我唔知影。无啊。安尼你为啥要偷偷走去交华的店口？我迄天只受淡薄仔烦，会伫甲冠华无关系。若是无代志，你来雄雄互叶冠华去兴华，是毋是佫了代志啊？伊伫外口有别个查某人。灰白色墙面，画了几朵笑脸。当你卸下帽线。回到这房间，以前的
后开始怀念，从一个无言，心里几种语言。当你在我们肩上不存走远，过去都时过境迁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边，去听了小候鸟咖啡的再远，终究还是回到那原点。